者刘小新彰化报道，年底的彰化县议员、乡镇市长选举，民进党彰化县党部今天三日完成党内初选作业。有关彰化区、田中区县议员各有一席妇女保障名额尚未确定提名人选，以及北斗区原住民县议员也各有一席未确定提名。县党部主委黄正燕说，考虑征召。黄正燕说，这次民调在乡镇市长部分完成彰化市长、埔盐乡长、皮头乡长与北斗镇长民调，在县议员部分完成彰化区、和美区、西湖区与二林区的民调，今天公布最后一波和美区、二林区县议员的民调。他说，彰化区、田中区、北斗区原住民县议员都未达党内决议的提名席次，其中彰化区、田中区必须再提名一席女性名额，北斗区原住民县议员也还有一席尚未提名。黄正燕说，提名人选会根据中央党部开会决定，同时参酌彰化县选队会意见来考虑征召提名人选。愿意接受征召者，除了需具备已入党两年条件，同时也需向县党部办理登记。黄正燕说，员林区县议员部分党内有五人登记，应提名四席，经协调同意不办理初选民调。现任县议员赖泽明、前县议员江瑞衍儿子江武飞、员林市民代表黄金堂、前员林政代张素芬以及曾任县长魏明谷秘书张新倩等五人都会投入选战。民进党彰化县党部党内初选民调结果，乡镇市长部分，彰化市由县议员林世贤出现，埔盐乡由谢采芳出现。谢采芳的父亲谢新成是埔盐乡调解委员会主席，皮头乡由谢智能出现。谢智能的父亲谢成家是前县议员，妻子陈淑君是皮头乡代表。北斗镇由北斗镇民代表王东瑜出现。县议员部分，彰化区由彰化市民代表庄生汉、前县议员林维浩、花坛乡长李成济、前彰化市民代表叶梦佳、彰化市民代表杨富军出现。汉美区由县议员赖清美、县议员尤瑞春、前深港乡大同村长王国忠出现。西湖区由县议员欧阳珍珠、县议员李清木、前埔新乡代表张国敏出现。二林区由洪腾明是立委洪综艺服务处主任洪腾明，民进党彰化县党代表蔡金莲出现。